我的体重没有什么不好公开啊，但是 B 有点尴尬。嗯，听到 A 我已经要选 B 了。我可以啊，只要你们不要浪费。我选择随时一跳。罐头三千问当红爱豆真心话三千问题大冒险，鱼罐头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演员白鹿。先生，先生，等一下。 我需要和你说句话，这么问肯定有些唐突，请问你是叫周深辰吗？罐头大作战挑战规则：随机抽取一个饼干，饼干里面有问题，读出问题并完成。来挑战一下！我准备好了！我准备好了！我准备好了！这个，那这个问题在哪里呢？ 看到，嗯，你见过的为了变帅变美做过最努力的事情，拍半世《半是蜜糖半是伤》的时候，是高瀚宇高老师，是一个在健身方面非常非常努力的人，啊，包括肖燕当时也是。 呃，疫情期间我们不是有停工了一个多月嘛，然后每天下午他们都会按时去健身房健身，有的时候也会拖上我，但是，我比较懒，所以没没去过几次。但我会跟他们一起跳舞。但是，高老师真的是非常在健身方面非常的刻苦，非常的努力，就是保保持身材这一方面。 访一下见到过最疯狂的男粉，我没有什么男粉哎，可能最多的就是喊喊白鹿吧，白鹿白鹿，可能就是这样子吧。好、哦，下一个问题。对镜头，用三种情绪表达，我好想谈恋爱，我好想谈恋爱啊。 唉，我好想谈恋爱，我好想谈恋爱，真、就是说出了我本人的心声。看到路人发的很丑的路透图，怎么劝删？我对这些其实没有很在意。既然这样，那我们就再抽一个吧、嗯。爆料三个不为人知的圈内好友，好像我所有的圈内好友，大家都知道啊。 嗯，嗯、呃呃，第一个呃，庄定心，嗯。啊，我刚才去翻了一下我的朋友圈，啊、呃，如果还要两个的话，那可能大家不知道我们认识的话，应该是呃，费启鸣，然后刘先宁吧，嗯，就是。 大家没有在公开场合认识，就是私底下认识嗯，好了，那这个环节就结束啦。A 刚点的外卖被误拿，B 新口红被摔断。嗯、那我外卖被拿了，我还要等很久啊！我不行，我这人以饿就要吃饭的。A 单纯温柔的校花，B 笑傲江湖的女侠、哎。我听到 A 我已经要选 B 了。 温柔。A 一个人看鬼片，B 一个人去鬼屋。w h 哦哦哦哦！等一下！哎呀啊！哎呀妈！哎呀！哎呀！我选择催十一跳，催十一跳，十一跳。十 <laughs> 一<谁>！A 十倍辣的火鸡面，B 十倍臭的螺蛳粉。 还是这个十倍辣真的，我第一次吃火鸡面的时候，我放了全包的调料，真的有辣到胃疼。我觉得就还是 B。A. 录节目暴露真实体重，B. 舞台上表演假发片掉落。<laughs> 我的体重没有什么不好公开啊，但是 B 有点尴尬。嗯。<laughs> 如果让你给自己写一份相亲简历的话，你会怎么介绍自己？<laughs> 那你说你好，我叫白露，其他的资料请你去百度。<laughs> <laughs> 请用石遗体说出不得不看《一生一世》的三个理由。山喜欢，水喜欢，人说的话也喜欢。周生辰喜欢，石姨喜欢，镇江人民也喜欢。<laughs> 嗯 你每天都打卡同一件事，你觉得有什么事情可以让你坚持一年？每天都看《周生如故和一生一世》。如果和朋友聚餐要你亲自下厨，你第一反应会是什么？我可以啊，我可以啊，只要你们不要浪费，就全吃掉啊。这、哦、在过去，连我自己都不敢想象。 收到过最不符合你人设的一个礼物是什么？前两天有一个采访，送了我一双水晶鞋，还,还有可以变身的仙女棒。对。出演时宜这个角色，给你带来更多的是压力还是动力？ 我觉得压力和动力都有吧。压力主要来自于真的是非常有名的小说，因为它有非常多的原著粉，所以我很害怕不是大家心中想的那个样子。那动力的话，也是因为这个，我才想要更加尽力的，想要更加完美的把剧本上的事宜表现出来。一贯创意，罐罐惊喜，新鲜娱乐资讯尽在鱼罐头。大家好，我是演员白鹿。鱼罐头。 一贯创意，贯贯惊喜。